嗨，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今天给大家分享了一个Windows 桌面美化的这个工具，就是现在大家所看到的这个我现在使用的桌面这个效果。下面我们闲话不多说，直接就开始。我们需要实现现在桌面这种状态，需要两个软件。一个是我们要去下载一个 Steam， 我们在百度里面搜索 Steam 这个官方网站，进来以后，现在它们的界面是英文的，我们可以在这里面选择改成简体中文。好了，我们现在可以就开始下载安装。点击这个让它开始下载安装，立即安装。由于我这个已经安装完了，大家只需要点击这安装，下载完以后就把它安装起来就可以了。安装完了以后的效果呢，是在桌面上会出现一个这样的图标，然后我们点击它进入。当然在这个时候你需要注册一个账号，然后在它的官网上或者是这个里面注册，在软件里面注册都是一样的，在这里面注册一个你自己的账号。注册完成以后，我们选择商店，在它的这个商店里面，我们去搜索一个叫 Well， 对，就是下面这个，它会弹出来 Wallpaper 这个软件。我们点击搜索这个软件，这个软件它是需要收费的，18元人民币，其实也不是很贵，我觉得大家应该都能够接受。当然也会有网上你也可以去网上搜一些破解版啊或者是什么的，但是我建议大家还是这个价格，因为价格便宜嘛，价格才18元，我觉得在能承受的范围情况下，还是多支持一下正版。现在我们搜到这个软件以后，你可以在这里面，因为我已经是安装完成了，你在这里面它会有一个下载或者下载，你在这里面就点击它的下载，让它下载安装就可以了。在安装完成以后，桌面上会出现一个这样的图标。出现这样的图标以后，我们就点击它就可以了，点击它，然后就进入到这个软件里面。这个软件里面提供了很多这种它自己的自带了很多这种动态的效果壁纸啊什么。如果你有不喜欢的话，你也可以从创意工坊里面去搜索更多，它这里面的壁纸是非常非常多的，而且可以筛选分类啊，抽象动画、动物、卡通、男性风景，这些都可以搜索到。你喜欢哪种类型，你就自己去搜索，它里面有一些动态的图、动态的桌面背景，都是非常漂亮的。选好以后，你在这个里面，你就会看到它下载完成后就会再出现在这个里面，然后你点它一下，它就会变换成你所下的这个壁纸。其实很简单，它这个壁纸它的壁纸它是带声音的，你比如说这个，它就是带声音的。刚才我用的这个壁纸其实也是带声音的，我把它的音量放小了，可能大家听不见。这个软件的效果还是非常不错的，可以把桌面打扮得非常漂亮。然后如果要想实现像我这样的，大家可以把下面的这个任务栏给设置成自动隐藏，开启它的自动隐藏任务栏功能，它就会自己缩在下面，然后整个屏幕就变成这个样子。当然还需要另一款软件，就是把我们的图标给收集起来，就是这个 Darkline。
这个大克兰的这个下载地址我会放在下面的简介里。你把这个大克兰下载好，安装完成以后，它就会出现在这个地方，出现在这个地方，或者是出现在下面。这是可以根据你自己的喜好来选择的。它的图标添加也非常简单，我们只需把桌面上的图标拖拽，比如这样放在这里面，它就会出现。非常的简单。这个里面还会有一个设置，这个大克兰里面的设置有一个分隔的设置，我现在使用的是无边框的这种设置，大家可以随便自己的喜爱设置各种各样的分隔。这儿还有一个隐藏名字，隐藏名称，它就是这样。我们把它鼠标放大，它会显示这个快捷方式的名称，人人影视、微信这些名称。如果大家不喜欢看像这样，不喜欢看下面带字，可以把这个勾选上，勾选上以后，这样就显得更干净。在位置方面可以自己选，在顶部或者底部或者左方、右方都可以，根据自己的个人爱好吧，个人喜欢的风格吧，大家自己可以设置，自己调整一下。这样我们设置完以后确定，然后把它设置成自动隐藏。点这儿选择成自动隐藏，然后确定。它在我们不用的情况下，它就是完全看不见的。我们把这两个图标给删掉，这样整个一个桌面效果是非常好的。好了，今天的分享就到这儿了。以后如果有好玩的软件的话，我会继续为大家分享。谢谢大家观看。